小梦如雾，生如逆旅，此即小别。长忆相聚时，勿悲伤，不怨恨，珍重，再珍重。提笔写好心一封。请问顾小姐到底是为什么偏偏要进这种鬼地方？因为我要钓的是另外一个人。终于将心事成风，一字一句留待来日再相逢。你异想天开，我就是异想天开。叫我李上校，这是最后一遍。叫李科长，是科长。那我跟你回家吧，我陪你回家聊聊天。我不是为了你，是为了我的运气。为什么？雨下纷乱人间来寻一处平凡小胡同，最有福气是能与你定海誓相盟，长天对门不识，如笔记交好友亲朋，笑意盈盈携手真始终。玉姐，你对我好，我都知道。你错了，我从来都不会对任何人好，感情只会是他的干扰项，我必须要排除，因为你一直企图用感情来干扰我。疯子！现在你愿意告诉我，你为什么三番五次的帮这个疯子脱险？小梦，小梦，小梦，醒醒啊，小梦！如果我真是老鬼，你还怕我回不来吗？我不在乎你是不是老鬼，我只是关心我的玉姐。顾上尉企图把纸条塞进我的药盒里，像不像？我怀疑他就是老鬼。顾上尉，不要得寸进尺哦！我就是要得寸进尺。总是三无一策，独立难成雨晴天空，笑颜弥漫一步一从容。玉姐，我真担心你会来日重逢，桃花开出深情已相拥。我答应，今天晚上我给你准备一份特殊的生日。我希望以后的每一年生日，玉姐都可以陪我一起过。